电机上的线用的都是铝的，这台车的电池竟然是一块锂电池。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池，这就是上个视频那个充话费送的电动车。我现在把这个电池拆开，看里边是什么电芯。拆开之前先用万用表量一下，这个电池还有53伏，电还是基本上是满的。现在把这个电池给它扒开，看里边是什么电芯。拆这个电池还是有一定危险性的，请大家不要模仿。这个外包装扒掉以后，这个里边就是一个盒子，这个盒子应该打开，里边就是电芯了。这个盒子是用胶粘起来的，还不好弄，非常的费劲。先把这个胶给它除一下，用这个螺丝刀，用锤子砸，用这个刀片划都划不开。主要是害怕这个电池万一起火爆炸了，搞不开，最后只有用切割机把它切开。终于是打开了，来看一下里边到底是什么东西。里边还真是锂电池，看里边有保护管，还有几块这种电池组合起来的，这应该算是磷酸铁锂电池吧？有没有懂的朋友们在评论区说一下。这一共是13块这种单体的锂电池串联起来的。我们量一下，这个每一块的电压都是4伏，电池还是好的，没啥问题。问了一下收旧电池的，这种电池能卖10块钱。试了一下这组电池，还是好的，还是留着自己用吧。